Mate 50 Pro 加 5G 手机壳，别说有 5G 了，他俩现在都连不上。这可能是全网第一个 Mate 50 Pro 5G 手机壳，和我自费购买的 Mate 50 Pro 连接之后有没有 5G， 速度快不快，是不是智商税，我们实测走起。想必我的粉丝都看了我昨天昆仑版 Mate 50 Pro 开箱，今天咱们开箱就一笔带过了，重点还是看壳子。这壳子有点头重脚轻啊，重量都分布在下部，有个连接手机的插头和一个外接接口，53.6克，确实不轻，这要带上壳子妥妥半斤了，还给了我说明书。不是，你看不起谁呢？这玩意儿我能不会用吗？先把插头怼进去。 OK， 很简单啊。 Later。 哎，怎么没反应？弹窗呢？哦，我好像没插卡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还是没反应啊！我这操作完全对啊 ！Mate 50 Pro 加 5G 手机壳，别说有 5G 了，他俩现在都连不上。然后我就给客服打了电话。喂，你好 ，Mate 50的通讯壳现在连不上。总结就是，目前 Mate 50 Pro 系列还不支持直接通过弹窗连接，需要自己手动添加连接。进行一顿操作之后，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我选了一个 5G 信号满格的地方，测速开始。哎呦，这个下载速度能飙到20GB 每秒，虽然不如一些 5G 手机，但是比 4G 快多了呀。尽全力做出来的 Mate 50 Pro 加上功耗、极限网速、重量控制还不够完美的 5G 手机壳，也算是目前华为能拿出来的最有诚意的作品。